共埋疫手段曝光，卫生部门销毁一切证据。贵州以形化债，女企业家讨工程款被抓。外媒曝光中共迫害在校学生案例。一直都有不少朋友在关注移民，选择正确的移民路径变得更加重要。2022年，英国宣布终止投资移民计划，之后爱尔兰和葡萄牙也宣布停止了投资移民计划，且欧盟有可能在2025年全面禁止欧洲黄金签证政策。而加拿大也越来越侧重于英语能力，如果你的英语水平不错，加拿大有很多项目适合你。而对英语基础不强的朋友呢，欧洲的西班牙和希腊仍然提供购房移民，今年匈牙利可能也会有相关政策出台，有兴趣的朋友请关注一下。马耳他则是通过捐款方式提供了快速永居通道。另外，美国的1:5投资移民目前也是个不错的选择，每个人的情况都不同，找到适合自己的方案至关重要。我们介绍的这家机构在移民领域拥有丰富的经验，还能够提供全程陪伴式安家服务，想了解更多或者寻求专业咨询，请扫描现在屏幕上的二维码与他们的顾问免费沟通，请记得及时掌握正确的信息，选择合适的移民路径非常重要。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国静闻。中国著名经济学者格隆近期在谈股论经侃天侃地频道中详细分析中国经济陷入困境的现状，提醒人们高度警惕中国经济外循环中的三个归零现象。影片被中国网友热烈关注后很快被删除。格隆原名陈守宏，是中国著名经济学者，全球投资研究平台格隆会的创始人。他在节目中表示，中国的经济可能真的要成为孤岛经济而被迫内循环了，因为外循环中的几个关键数据在当今的中国都已经基本归零了。首先是人归零，他说疫情前2019年一季度到中国旅游的外国人数是370万，2023年一季度的数据是5.2万人，比2019年同期暴跌了98.6%。老外不来中国了，这不单意味着入境游这个产业链崩塌，更意味着有可能重新如上个世纪70年代一样，陷入无人问津或者说少人问津的准封禁状态。其次是航班归零，疫情爆发前，中美两国之间往来的航班每个月超过3800航次，平均一天超过100航次。现在中美之间每天直接往来的航班只有4至6班，基本归零。他说，在过去70多年间，中国外贸生产总额70%的贸易顺差来自美国。第三个是钱归零。2022年一季度，外商对中国的直接投资额是1012亿美元。2023年二季度，外商对中国的直接投资却只有49亿美元，创出1998年东南亚金融危机以来的最低值。格隆总结说，人流、物流、资金流是经济发展的三大核心，而在中国经济外循环中，这几个关键数据都萎缩。原因何在？如果是疫情造成的，还有机会纠错调整，但如果是贸易战与政治摩擦造成的，就说明中国经济已经发生结构逆转性的长期变化趋势，那可能就真的是中国这代民众不可承受之重了。目前不仅格隆的这个视频被封杀，他在微博上拥有37.7万粉丝的账户内容也已经全部被清空。接下来请您收看时事静闻。中国新年后，大陆中共病毒疫情再度升温，但中共持续隐瞒疫情真相。多位大陆民众披露，中共抗疫失败，内部通知要求销毁整个抗疫过程中所有相关记录，包括打疫苗、核酸检测等等。这刚过完年，有很多人都出现了嗓子疼、喉咙肿，有的说话都费劲了，有的甚至啊，办公室7个人，5个人都在咳嗽。2月25号，大陆心内科王医生介绍，目前很多人感染，在浙江大学第二医院呼吸科门诊，约有2/3的患者咳嗽，主要是感染了支原体肺炎、甲流乙流和新冠等。他今年的这些症状啊，比往年的重得多。最近大家都说啊，乙
由就是新冠，都是发高烧、咽痛、浑身痛、骨头缝都痛。北京市民王先生告诉新唐人记者，身边很多人出现类似新冠的症状，医生开的药是治疗新冠的药，但是医院不让提新冠。医院也得听着官方说你可以去说了，那医院就会到患者说你是不是新冠，或者说你得了什么。检测也是在京东上下了个单，来了人之后呢，给你捅嗓子眼儿、捅鼻子之后，他们回去做检测。具体检测的是什么，他不会跟你说实话。王先生披露，新冠疫情演变很快，身体差的人感染后很快就会出现大白肺，老年人感染后没及时的治疗，一周左右人就没了。现在病毒这个情况啊，政府不敢管了，也不知道用什么方法去管，现在是一个混乱的状态。从医院的角度来说，我有医院的朋友，从那边传来的消息是什么呀？就是他们基层的护士啊、医生根本就不会让你知道真实的这些东西，他不会告诉你，就是隐瞒了。王先生说，医生诊断结果有些也是假的，开的药也是假的，反正各种的乱象导致人心惶惶。他这个新冠本来就是瞎搞的，我朋友他们在医院里面做领导的，说政府通知卫生部门销毁一切抗疫的整个过程跟新冠疫苗的过程，所有的资料包括电脑的资料全部销毁删掉，这个全国都有的，包括疫苗的记录、核酸检测的记录，还有整个抗疫过程洋相的东西全部删掉，让历史、让未来的人不会知道你这个事情，本来就是一个失败的事情。长沙市民陈先生透露，这位朋友还提及，中国的新冠疫苗两个月就生产出来，有很大问题，所以他们很多人坚持不打，也不让自己的小孩打。我一直认为是疫苗问题，因为当时年纪太大了，他就没把三针疫苗都打完，真正打完的都是那些需要上班的年轻人。如果你不打这个针，就不让你出门，不让你上班，不让你进超市，所以这些年轻人基本上都是打了三针，然后就出现莫名其妙的反复感冒，还有一种白肺的状态。北京市民李先生说，当局强制接种新冠疫苗，把年轻人彻底给毁了。更可怕的一点，至今当局仍在掩盖疫情真相。他对出现的问题没有一个正确的解决问题的意识和概念。比如说，刚开始有在乎说这个是病毒，这个时候防疫部门他们用的方法是掩盖。当时不是已经很严重了吗？他应该把第一批感染的人就赶快隔离开就行了，这场灾难就不会出现了。中共病毒2019年末在武汉爆发，由于中共隐瞒抓捕爆料疫情真相的武汉一线医生，并谎称疫情可防可控，不会人传人，导致疫情失控，迅速蔓延全世界。中共实施三年极端的防疫风控，导致次生灾难不断上演，经济停滞不前，民间怨声载道。2022年12月，中共在无预警下放松防疫管控，一时间内染疫人数呈现井喷式暴增，各地医疗和殡仪系统全部崩溃，多地政府征用大型冰库来存放尸体。截止目前，疫情仍在中国反复爆发，中共持续隐瞒，新冠也成敏感词。2月25号，大陆媒体曝光了一起贵州女企业家讨工程款被刑事拘留的消息，引发舆论热议。具体是怎么回事呢？来看详细报道。据《中国经营报》2月25号报道，贵州一名47岁的女企业家马一加一，为贵州省六盘水市水城区承建10个政府项目后，开始了持续上门讨要工程欠款8年的艰难历程，但钱没要回来，人却被抓了。2023年12月，马一加一在贵州省高级人民法院听证会当天，被当地公安以涉嫌寻衅滋事罪刑事拘留。令人震惊的是，马一加一的代理律师等10多人也被以同样的罪名刑事拘留。而这些代理律师所涉事项，是因为他们曾在微博、抖音发布相关债务、诉讼信息。一些律师还曾将举报当地政府某官员的信邮寄给了这位官员本人。
举报内容涉及欠债不还、非法解冻、大量资金去向等问题。律师是懂法的，律师本身就是这个司法体制的一个部分，你对律师都这样，那就说明这个地方政府这些地头蛇、这些酷吏就已经到了无法无天的程度了吗？你为了赖账与民争利，你甚至去构陷这个当事人，构陷这个当事人请的律师，用这个口袋罪来构陷他们，那就说明这个政权呢已经烂到家了嘛，比黑社会还是黑社会嘛。报道称，马一加一等人被抓前，当地区政府一度提出以1200万元化解所有债务，被他和代理律师拒绝，随即案发。这个是典型的政府耍流氓嘛，相当于强盗明抢了。不管是作为企业家还是作为一个公民个人，只要他跟政府打交道，给政府供应了商品或者提供了劳务或者承揽了工程。他有合同，他应该得到个合同款，去主张要求对方去履行债务，维护他自己的合法权益，这是天经地义的一个事情。在拒绝区政府的化债方案后，马一加一担心自己被抓，给家人留下了一封信，详细描述了自己的讨债经历。他说，一个法院两个公章为何无人过问，执行法官为何私自解冻冻结款，院长指示不违法吗？森林公司账务为何不敢审计，骗贷数亿去哪儿了？为何森林公司成老赖空壳钱呢？他认为自己没有寻衅滋事，而是当地官员想要以形化债。在当前的这种专制体制下，民营企业家们是吧，一定要清醒地认识到自己所处的环境，远离这种专制体制，不要去跟他们有瓜葛，想去做他们的生意。因为你看，像这种结局，不是这一个企业家，真的是成千上万的。马一加一的名下公司是从2016年开始陆续承建了六盘水市水城区政府的平台公司及玉社森林旅游有限公司。和六盘水市也玉海山地旅游度假管理区委员会发包的10个政府项目。到2020年1月，由于被拖欠工程款项等原因，马一加一名下公司彻底退出政府项目建设，并请求审计结算。但等了近1年后，马一加一突然被抓到水城区公安局，以涉嫌拒不支付农民工工资为由被刑事拘留。直到2021年3月，警方又以侦查失误解除嫌疑。那就是故意构陷，让这个没有犯罪的、不构成犯罪的公民变成一个阶下囚。你目的是为了赖账嘛？目的是为了耍官威嘛？目的是为了让老百姓不敢向你主张债权嘛？这就比黑社会还黑嘛？马一加一向媒体讲述了自己被逼债的经过。他说，从2020年2月开始，机械商、材料商及各施工组开始找他追要欠款，他卖车卖房也是杯水车薪，甚至也与海管委会某某、森林公司领导某某等人多次带领材料商等债主几十人对他进行辱骂、吐口水、软禁，甚至到他办公室喝酒打砸、泼油漆。可是明明是水城区政府欠钱不给。马一加一说，2022年8月20号，他被殴打至全身软组织挫伤，左肋骨骨折，右腿膝关节至今不能正常行走。外媒曝光中共迫害在校学生案例。自1999年中共开始镇压法轮功以来，对按照真善忍、修心向善的在校学生也采取了各种手段进行迫害，还有一些学生因家人修炼而遭到株连。日前，海外法轮大法明慧网曝光了2011年至2023年间学生被迫害的部分案例。2014年3月19号晚，辽宁沈阳雄狮学校的学生八冠男带着恐惧告别了人世。那一年他只有18岁，而被迫害的原因仅仅因为他修炼了法轮功。2013年10月，皇姑公安局警察绑架了包括八冠男在内的几十名师生，用各种方式逼迫他们交代修炼情况。饥渴和困倦下，衣着单薄的八冠男经历了整整4天的审问，开始发烧咳嗽，期间警察只给了他一个小面包。过后他被送入铁岭监狱医院，被放回家时已是一身水泡。
惊吓过度的八卦男从此难以进食，睡觉时抽搐也越来越频繁，最终含冤离世。八卦男的例子只不过是无数被迫害的青年学生的一个缩影，这种迫害系统而普遍，他们中有被威逼骚扰的，也有被洗脑迫害强迫退学流离失所的，甚至有被非法判刑迫害离世的。中共这种迫害它是暗中进行的，有的时候是周围的人甚至不知道的，所以很多人以为呢迫害在中国大陆早就不存在了啊，好像是一个过时的一个话题了，但其实来讲迫害是一天没有停止，甚至有的时候变本加厉，这是中共专制暴政的这种邪恶所在。山东海洋市的初中女生刘雨贝每次考试成绩都是班上第一，2014年她曾因向全班同学讲述法轮功真相被学校赶回家，校方逼迫他写所谓的保证书、悔过书和决裂书，老师后来甚至威胁要把他送往少管所。刘雨贝被强制停课时，距离中考只有一个月时间。山东寿光市化龙桥村中学生刘小林2011年高考成绩优异，却因全家人修炼法轮功而被禁止上大学。刘小林在网上曝光真相后被非法劳教一年。北京师范大学在读博士生姚远英2011年被非法绑架后被劳教两年，中共除了强迫他每天十几个小时固定姿势坐小凳子，昼夜不停的车轮战洗脑，还对他进行多次抽血检查等精神和身体摧残。中科院华南植物园的博士研究生于亚欧2015年三月底再次被绑架后被送往佛山三水洗脑班。留美大学生王鼎一2012年回老家徐州时，因在公交车上传播法轮功真相被中共警察绑架并非法关押拘留。而对于那些未成年的小学生，中共也同样不放过。2018年河南洛阳市西宫区方林路小学一位小学生因拒戴红领巾被班主任用开除和报警抓人恐吓，甚至鼓动其他学生侮辱谩骂他和母亲。2014年宁夏中宁县黄滨小学六年级数学教师陈秀玲受国保警察刘勇等唆使，多次毒打法轮功学员尤海军的女儿尤青。13岁的尤青一提上学就浑身哆嗦，差点轻生跳楼。应该说，学生的这个群体是整个法轮功信仰团体受迫害的一个缩影。通过这一个一个的这迫害的事例，可以看出这个中共的迫害是无处不在的。由于中共封锁真相、不许家人探视和暗中迫害等原因，许多学生的迫害案例还没有被曝光，但也有新的青年学子不断走入修炼行列。在迫害环境中，还有这么多青年学子走入了修炼的道路，那么就表示中共的谎言对他们不起作用。而且在中共这个迫害情况下，他们能够毅然决然地继续修炼，就表明了这个大法、这个改变人心、这个力量是无法撼动的。大纪元专栏作家王鹤表示，在迫害法轮功的20多年里，中共政权也走到了岌岌可危的地步，而法轮功教导的真善忍法理却对全世界善良民众的心灵造成了巨大冲击。越来越多的正义之士在为法轮功学员发声，在对中共的罪恶行径说不，中共注定要被扫进历史的垃圾堆里。下面我们来关注中国大陆各地民众维权的情况。河南郑州的一名女生2月23号在市中心举牌，牌子上写着我没什么想说的，引发关注。不过很快这名女生的直播间就被封禁了。有网友评论说，现在不让举牌，下一步就是不让举手了，最后连头都抬不起来了。辽宁阜新福棉纺织公司没有缴纳工人的养老保险，2月21号，大批工人到市政府门前抗议，要求补缴。西藏富商多吉扎西被中共构陷罪名，判处无期徒刑。他的姐姐贡布吉一直为他喊冤。2月20号，贡布吉再次到拉萨高级法院门前，举着写有“多吉扎西无罪”的横幅和习近平照片，表示抗议。广州南方街头运动倡导者王爱忠遭当局判刑3年，目前刑期还有90多天。
2月22号，他的妻子王鹤南在网上发消息说，他的工作受到株连，他被所在的深圳航空公司广州分公司停飞了2年多，现在公司又要求他回去上地面班，否则就算离职。美中芯片大战中，荷兰公司阿斯麦成为焦点。日前，荷兰贸易大臣解释，由于担心中共将阿斯麦光刻机用于军事目的，最近拒绝了阿斯麦部分设备的对华出口许可证。分析认为，这将重击中共在科技领域的野心。2月19号，荷兰改革派国家安全委员会议员泽迪克在议会提问，为何政府最初授予阿斯麦向中国未公开客户出售多种工具的许可证，然后又迅速撤回？对此，荷兰贸易大臣范吕文没有直接回答。他表示，自去年9月引入许可要求以来，已经批准了几个向中国出口先进半导体设备的许可。阿斯麦公司在1月1号发声明说，荷兰政府最近吊销了2023年颁发的 NXT2050i 和 NXT2100i 光刻系统出口许可证。范吕文在2月5号的一份报告中说，中方注重外国专业知识，以促进其军事技术发展的自给自足，而阿斯麦光刻机可制造用于高价值武器系统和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的高端芯片。荷兰政府在审查出口许可决定时，重点关注不良最终用途的风险。中共在过去10年、20年一直在推那个所谓的军民融合，也就是说有些企业呢，既能加工那个军事的一些东西，又能加民事的东西，特别芯片这东西，它加工之后呢，它随时都可以用于军用的，比如导弹啊那种芯片，很多芯片都可以用的。这些情况呢，西方世界肯定早已经关注到，只是现在就是越来越敌对，所以在这方面越来越限制。阿斯麦是全球最大的光刻机供应商，在市场上占据主导地位。阿斯麦是全球唯一一家可以生产 EUV 光刻机的公司。EUV 光刻机是生产全球最先进芯片所需设备。阿斯麦生产的光刻机啊，他们也不是一个国家那个制造出来的光刻机，包括日本、包括美国、包括很多西方国家的技术综合在一起，只是在那个荷兰来制造。它的很多那个技术呢，都是依赖美国，所以呢，它很多出口啊，它都要依赖各个国家的一个批准。拜登政府于2022年10月宣布全面限制北京获取美国芯片制造技术，以减缓其技术和军事扩张。2023年1月，美国与荷兰和日本达成协议，限制向中国出口一些先进的芯片制造机械。运往中国的阿斯麦光刻机必须获得许可。然而，在去年8月开售的华为 Mate 60 Pro 手机的芯片被曝光是由中芯国际用阿斯麦沉浸式光刻机制造。同年10月，美国颁发的新规阿斯麦的 TwinScan NXT1930DI 光刻机，如果含有任何美国零件，美国就有权限制其出口。我觉得美国的立场就非常清楚，只要有关于威胁到美国的国家安全或者是世界的和平，改变现有的这个地缘政治的均衡等等，只要中共有这种可能性，他就会防止它发展到下一步去。去年5月，中共党媒称，在美中科技战中，美国已将中兴、华为、大疆等1000多家中国企业列入制裁清单。如果没有中共把这些先进科技运用在国防上，然后对外，比方说在东海、南海、台湾海峡产生各种这样的威胁的话，美国他也不会对中共来。中共他必须自己要去回想，为什么别人会对他们采取这样的行动。那如果他们一直要去外面挑衅的话，那当然美国绝对不会容许他们把这样的科技用在军事方面，这个就是最主要的原因。分析认为，荷兰取消阿斯麦光刻机对华出口，将进一步重击中共科技领域的野心。中国和西方世界的脱钩过程中，早几年即使外光刻机已经不让出口到中国。目前来说，看来西方世界准备进一步限制，因为这些芯片制造最尖端的，它可能是制程更低的，效率更高，用在什么些精密仪器啊、什么手机啊、通讯啊这种新的一些那个装备里面。但是就军事来说，你比如这个运载火箭呀、导弹呀、装甲车呀、军事设备的卫星，它可能并不需要制成特别先进的芯片，足够满足他们的需要。知情人士向彭博社表示，阿斯麦本已取得向中国出口3台顶级深紫外光 DUV 光刻机的许可，但美国官员与阿斯麦进行接触，要求他们停止发货。中国民众表示，
中共党魁没有仁义等美德，马克思主义是灾祸之根，他们声明退出中共组织。节目时间关系，来看他们的声明节选。国良子等六人声明，毛泽东是中共政权的领导人，这个人的人格个性用一句话可以概括：冷酷无情，凶残恶暴。在他心里没有仁义、恩义、信义、礼义。世界上的政权有两种，一种用智慧仁德感化天下民众，使民休养生息，礼让仁爱，而民感戴君上、三皇五帝、贤能之君等；另一种政权横行无道，专施淫威，滥杀无辜，横征暴敛。中共政权属于这一类。毛泽东以马克思主义哲学为指导，以共产主义为旗号，共产主义带给人类的是贫穷、饥荒、战乱、死亡。马克思信仰撒旦教，马克思主义斗争哲学来源于撒旦教，所以说马克思主义哲学是灾祸之根，摒弃马克思主义是正义之举。弘扬重德行善，提高人民的心理素质，才能使人与人和谐相处，国家才能繁荣昌盛。好的，观众朋友，我们这一期的中国静闻就到这儿了，感谢各位的收看，再会。一直都有不少朋友在关注移民，选择正确的移民路径变得更加重要。2022年，英国宣布终止投资移民计划，之后爱尔兰和葡萄牙也宣布停止了投资移民计划，且欧盟有可能在2025年全面禁止欧洲黄金签证政策。而加拿大也越来越侧重于英语能力，如果你的英语水平不错，加拿大有很多项目适合你。而对英语基础不强的朋友呢，欧洲的西班牙和希腊仍然提供购房移民，今年匈牙利可能也会有相关政策出台，有兴趣的朋友请关注一下。马耳他则是通过捐款方式提供了快速永居通道。另外，美国的1:5投资移民目前也是个不错的选择，每个人的情况都不同，找到适合自己的方案至关重要。我们介绍的这家机构在移民领域拥有丰富的经验，还能够提供全程陪伴式安家服务，想了解更多或者寻求专业咨询，请扫描现在屏幕上的二维码与他们的顾问免费沟通，请记得及时掌握正确的信息，选择合适的移民路径非常重要。